养代替购买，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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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养代替购买。请大家用领养代替购买，因为收容所的环境其实真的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好。猫跟狗，像动物，只要大家都在一个笼子里面，只要有一只生病，那就会传染。到这么多很多猫都一起在猫笼里面的那一些猫都会生病，请大家真的不要因为一时的兴趣，然后不喜欢的就丢弃。不要去宠物店购买，因为宠物店他们的配种对动物是非常残忍的，请大家尽量用领养代替购买。大家多多支持领养代替购买，因为那些流浪动物们都很需要一个温暖的家。你们去把它领养回来，就可以让它们免于安乐死的命运。请支持领养代替购买。要来宣传一下，这是我们为了流浪动物，然后去执行的一个联署活动。上面呢都是我们一个一个去请人家，然后帮我们签名，跟他们说领养代替购买，因为那些流浪动物们在里面的生活环境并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好，而且他们在那边住满1星期就要被接受安乐死，就是我觉得这是大家都不想要乐见的。所以如果是想要买动物、买宠物的朋友们，请领养代替购买。去收容所看看他们或许有一些残疾，但是你们也可以看看他们，就是看有没有办法陪他们度过他们下辈子的余生。然后希望把这些资讯也传播给你们所认识的其他人。